全文免费完结。我被金主包养了3年。最后一晚荒唐，他把300万现金撒在床上，滚子绕着烟圈狠狠吐到我脸上，呛得我止不住咳嗽。我拿钱离开，发誓忘掉这段黑历史。后来我家突然暴富，和男友订婚的前晚，我收到一封匿名邮件，打开后差点晕厥。里面是我和金主的大尺度亲密照。拨通金主的手机号，我问他查没查到匿名者。没想到对面传来冰冷的威胁：宝贝，再不回到我身边，你就等着身败名裂。他嗓音很哑，咬字听不太清，我一时没反应过来。梁霄，你什么意思？手机里传来缓慢的喝水吞咽声，密密麻麻的气泡升起又爆破。我下意识舔了舔唇。和变态对局，不紧张是假的。不久，对面传来几声轻巧的笑，语气吊儿郎当。你们订婚的那天，江胜和双方父母会收到同份文件，这是我的贺礼。我皱眉，梁霄，我跟你已经没关系了，你是不是有病？杯子扣在玻璃上的声音响起，男人声线低沉，佑，我也希望我们相安无事，这次是你先越界的。我怎么越界了？他的声音陡然变冷，和谁都可以，江胜不行。下一秒，杯子碎裂声剧烈敲击耳鼓膜，电话被挂断。做了梁霄3年情人，我比谁都清楚，他就是个精明到可怕的疯子。招惹到梁霄，起源于一个老套的破产故事。我父亲苏西国盘的楼盘烂尾，一夜欠债1000万，债主近100家。他只身逃去国外，烂摊子留给母亲和我。我们卖掉所有动产不动产，又找亲戚朋友借了个遍，还剩800万债。母亲是养尊处优的富太太，挨不过低声下气的折磨，很快确诊抑郁。那年我正好高3，每天打工到凌晨2点再去上课，高考成绩一塌糊涂。收到一所离家很远的普通学校通知书，我没让母亲知道，撕了。撕通知书的时候，旁边有个看热闹的醉汉吹口哨。我一边哭一边举起菜刀，把他吓跑了。后来催债的人快把门划烂了，房东吵着要赔钱，母亲吓得躲进了床底。我用刚取回的工资打发走了房东，将母亲哄出来，给他看这个月赚的钱，这比大学毕业生的工资还高呢，有我在，债迟早会还完的。他却脸色一变，那也要读大学，人家姑娘都读，你也得读。我对他坦白，妈，我一所都没考上，不是读书的料。他又开始默默流泪，没出事之前，我一直是全校前几名。后来是无数个埋头打工的日夜，日子却越过越拮据。某天晚上抬头看星光时，我突然认清一件事，没日没夜打工赚的每月几千块，干几辈子也填不上债款的大窟窿。一直紧绷着的弦，靠近锋利的刃就会断。债主频繁上门，叫骂声越来越不顾脸面。怎么不让你女儿做有钱人的小老婆小情人，赔税费给我们填债啊？母亲牙眦欲裂，一边叫着让你女儿去，让她去，滚啊！一边扔出杯子碗碟，一地破碎。那天晚上，我哭着给江胜打电话，他很快接通了。他正在重点大学读大2。佑，别怕，等毕业了我养你。原来他还愿意把我放在未来里。我跟他描述债主的话，江胜很生气，钱可以慢慢挣，女孩子的清白丢了怎么行？我问，你会介意吗？江胜叹气，佑，哪个男人不会介意这种事？道理我都懂，我也叹口气，可我拿不出更多钱了。江胜，别着急，3天后我先转你10万。这是他所有的零花钱，我眼眶一热。第一天晚上12点，一帮黄毛混混蹲在我家门口，朝我扔烟头，说下流的话。第二天，看门的老大爷敲门，说有很多邻居投诉，让我们快点搬走。我求他，爷爷，我们很快就有钱了，再缓几天吧。他叹口气，摇摇头走了。第3天晚上，我在饭店门口，还是没收到转账。按键按了5遍，终于组成江胜的号码。向喜欢的人祈求钱是一种怎样的难堪？当听到对面声音清润的喂时，我才发觉嘴角肌肉僵硬，张不开嘴。
江胜先开口解释了。佑佑，我的卡被我爸妈拿走了，他叹口气，你再等等，我会说服他们，我现在在接家教，收到工资就转给你。门外又有人砸门，我几乎听不见后面的话，也忘了自己什么时候挂掉了电话。梁潇就是这时候找上了我。来找我的是个戴着金边眼镜的年轻人，讲着一口乐谱。他说他老板想替我还钱，至于我要做什么，等见面后由老板来提。我已经能想象到 TVB 剧里那些满口镶嵌金牙、长着老年斑的大老板了。人在走投无路的时候，什么都想先试试，不能接受再逃不迟。见面后倒是出乎意料，他个子很高，白白净净，穿一件灰色套头卫衣，很年轻，很好骗的样子。少年骨节分明的手指握着游戏手柄，嘴角露出一截棒棒糖的白色棒杆，淡淡看了我一眼，认识我吗？我摇了摇头，他没再说话，将嘴里的糖扔进垃圾桶，紧接着新开一局游戏。带我来的秘书已经走了，我听着枪击谩骂声，局促地打量这栋别墅。听到游戏结束，我才鼓起勇气问，先生，如果您愿意帮我还债，我需要做什么呢？他这才站起来，插兜慢悠悠走到我面前。他那么高，我不得不仰头看他。他嘴角噙一抹笑，低头凑近我的眼睛，我嗅到一丝危险，往后踉跄了几步。长得还行。我闻到了他嘴里的柑橘甜味。我被人戴绿帽子了，你帮我反击回去。我怔了怔。他躺回沙发，撕着糖纸，懒懒道，下周打扮漂亮点儿，表现得好，就先转50给你。50万，被他说得像50块。回家的路上，我都不敢相信自己遇上了这种傻子二世祖。宴会前一天，私人化妆师给我上妆。礼服是一件露肩粉色流苏裙，腰线收得很紧。梁潇已经等在门外，他额发略微凌乱，耳钉熠熠发亮，眉目清亮，棱角分明，漂亮的晃眼。见到我，他挑了挑眉，没说什么。等我看见绿了梁潇的女孩，才发现甩了别人这件事也是可以被原谅的。生日宴的主人程希月，精致的像个瓷娃娃。举杯庆祝后，程希月走过来，直白地上下打量我，话却是对梁潇说的。Ralph 与 Russo 的春夏高定，你对你的新欢真是舍得。我举着酒杯，笑容优雅矜持，语气有些无奈。阿萧非要把这个系列定下送我，我只好随便挑了一件。程希月没想到我炫耀到他头上来了，脸比梁潇的绿帽子还绿。我说的是实话。准备礼服时，梁潇问我喜欢哪件裙子，我选了家里没破产前常穿的品牌，没想到他整个系列都定了一遍。程希月指着我，阿萧，你就拿这种女人来气我？你在跟我赌气对不对？梁潇搂过我的腰，程小姐，当着我女朋友的面叫得这么亲密不好吧？聚会是我爸逼我来的，带女朋友顺便来玩玩，程小姐未免太自作多情了。程希月的脸由绿变白，直直瞪了他几秒，突然将她新男友拉过来，对着嘴吻上去。周围人疯狂起哄，我看到梁潇眉头紧锁，这是玩脱了，生气了。可富家千金和少爷恋爱把戏，跟我有什么关系？跟我有关系的是，回去的路上，梁潇抱金币了。舞后面的一串铃让我恍惚了几秒。卡宴里温度适宜，披着梁潇的西装外套，我的思绪渐渐活过来。刚刚的晚宴收场很难看，程希月趁人不备，把桌上的酒全倒在我身上，浇得我全身湿透。紧接着梁潇就把桌子砸了，酒瓶敲在程希月新男友的头上，血溅到了他的脸上，我的裙子上。众目睽睽下，我们穿过大厅。砸场子成功了，却没看出他多高兴，车子开得飞快。回了别墅，关上门。衣服湿得有点透，我抱紧手臂，我去哪儿换？他扯掉我身上的外套，抱起我上楼，一起换。什么？我瞬间揪紧他胸口的扣子。他似笑非笑的轻嗤，你不会以为我是傻子吧？我心虚的移开目光。浴室门很快雾气蒸腾，男人拇指和食指捏住我的下巴，转过去。窒息感涌上来，玻璃的冰冷让我声音颤抖。那个，
你体检过吗？他呼吸变快，似乎有些不耐烦。我第一次深刻理解了什么叫血气方刚，挣扎和喊叫被融化在滚烫的水蒸气里。昏过去前的最后一个想法是，没想到真走到了这一步。覆水难收，我彻底脏了。再次醒来，我好不容易才对上梁霄的视线，下意识问：你不去上课吗？他摸了摸我的额头，坐在床头，杯口抵在我唇边。你发烧了，把药喝了。药水苦得舌头发麻，我皱着眉头想吐。你试试。他一边放狠话，一边轻轻擦掉我嘴边溢出的药水。我错了，错得离谱。本以为遇到的是个面团子，没想到是颗黑心汤圆。我是个怂人，面容扭曲，喝完了，很快又睡过去。再次醒来，我头脑彻底清醒，立刻把卡里的钱转给几个债主。1楼客厅，梁霄在打游戏，卫衣口开得很大，白皙皮肤一片红，是我受不了时啃出来的。昨晚他没占到便宜，身上不少抓痕，下巴也被咬出血了，气急败坏拽着我的头发骂我是疯狗。说实话，我哪有他疯啊？他打完一局对我说，想谈什么？有没有期限？他喝了口气泡水，最低3年，接下来看你表现。我不能一直待在这里。他点点头，你可以去上学。我问他，对了，你怎么不上学呢？是直接继承家业了吗？他像看傻子一样看我，我剑桥硕士毕业，要查查学位证吗？他虽然长相锐利，但皮相细腻轻薄，笑起来虎牙若隐若现，像大2学生，真看不出来硕士毕业了。我移开目光，不用了。第2天，我们象征性地签了份合同。还了部分钱，催债的人暂时消停了，房东还是不让我们租房，我把妈妈送去住院了。他问我钱哪来的，我说江胜借了我一笔。他眼神黯淡，别骗妈妈了。我心里一咯噔，很快反应过来他的意思。江胜家是开酒店的，苏家与江家算是世交。刚出事时我们就借过一次钱，吃了闭门羹。我不得不继续圆谎，江家不好，可江胜人还不错，把私房钱都借我了。我妈知道我俩青梅竹马的关系，不再怀疑，危难见真情，以后咱们要把钱还给人家。我心虚的点头。我搬到梁霄的别墅2楼，住他的隔壁。他从不进我的卧室，每次需要就让我过去。我又抓破了他的下巴。他嘶了一声，目光阴沉地看着我。我深知不能软饭硬吃，主动搂着他的脖子，含泪抽泣道：哥哥太厉害了，我不行了。他眉梢上扬，将我的长发一圈圈绕在手掌，顺着我仰头的力道扣住我的下巴，这就厉害了。怎么？还有更厉害的？他伸长手臂拉开抽屉，指甲剪亮出来时，我根本来不及躲。这厮一把将我按进被子，把我的指甲全剪了，很秃的那种。他离开房间后，困倦很快涌上来，等我再醒来时，天色暗下来。肚子咕咕叫了2声，地暖开着，我穿着薄睡衣，光脚走下楼梯。转过楼梯拐角，我才发现不对劲。1楼正开 party， 桌上摆满了烧烤啤酒，忙碌的众人停下来，目光纷纷锁定我。而我在这群人里，看见梁霄和程希月紧紧抱在一起。有人招呼我吃烧烤。梁霄看到我，松开程希月。我真的汗颜，我也做过有钱人，原来有钱人可以玩得这么花，我那时只会马卡巴卡。程希月看着我，笑靥如花，上一次见面匆忙，这位小姐是不是还没介绍过自己？她又抱歉一笑，我先自我介绍吧。我叫程希月，毕业于复旦新闻系，目前在家里的集团挂职锻炼。家世和学历这2张牌打得我猝不及防。果然，天下没有白吃的饭。可作为负债几百万的人，没资格放弃每一顿饭。我淡然一笑，我叫苏佑，是梁霄的女朋友。程希月脸色难看起来，嘲讽道：你的身份只是男人的附庸吗？我挑挑眉，那要看向谁介绍喽。姐姐既然已经大学毕业多年，应该参加过面试吧？自我介绍呢，要挑选。未知信息里，对方最在意的才是有效信息。
刚刚程小姐缠着我男朋友不放，肯定是又忘了他有了新女友这个事实，我帮你复习一下。程希月稳了稳脸色，看着我的手笑道，我差点忘了，听说苏柚妹妹2年前家里破产了，也没考上大学，真让人心疼。这2年吃了不少苦吧，还这么年轻手就粗糙了。话音刚落，我还没想好怎么回，手已经被人牵了起来。程希月，你在背后查他，过分了。梁霄不知什么时候走到我身边。程希月眉头紧锁，阿霄，我刚刚打电话给程叔了，你们家司机已经到门口了。他语气平静，我却感觉到他在生气，或者说是他第一次认真的生气。程希月没敢再说什么，人走后，梁霄一脚踹向林浩，谁让你带他来的？林浩急急躲闪到一边，行了呀兄弟，我保证没下次了。几个人一起烤了很多东西，我化身饕餮，还剩半只鸡中翅和半个奶香馒头，撑得吃不了一点，身边一只手拿过去替我解决了。林浩呦了一声，咱们梁少不是从来不吃别人剩下的吗？梁霄淡淡解释，珍惜粮食。林浩，啊对，晚上梁霄第一次敲了我房间的门，我懂他意思，勾住他的脖颈跳到他怀里，刚要亲上去，他却摇头避开，拿出一个白色小瓶，是一瓶护手霜。我笑了笑，谢谢阿霄。他薄唇轻抿，不用管别人，你只对我负责，我喜欢你手上的脖茧。我当然知道他在说什么，暗骂他变态。亲了一会后，他脸上泛起一片薄红，今天我没有抱他，你信不信？我立刻点头，他眯起长眸。我紧急想了一会儿他说的事，终于想起来了。我信你，肯定是他突然袭击了你。我脑补了一下画面，有点想笑。他目光更冷了，把我推开，下了床。手转动门把时，他像是突然想起什么，我给你购入一批考试资料，这段时间你慢慢做。我立刻皱眉，价钱是算薪资外的吗？薪资？他表情玩味，时刻不忘本分，你倒是个称职的员工。在他眼神变成刀子前，我连忙改口，我的意思是，怎么这么突然？梁霄冷笑，怎么？这回蒙混过关了，下回问起学历，还想让我陪你一块丢人吗？好狠毒的嘴，我被打了7寸，缩回了被子里，我困了，明天再说吧。梁霄要离开别墅一段时间，请的阿姨到的当天，那一批资料也到了。用批这个量词是不亏的，我看着就头疼。梁霄的粤语秘书交给我一张密密麻麻的计划表，第1周我坚决执行，第2周我尽力执行，第3周我适量完成，第4周我睡到中午。总之我睡醒时，第一眼看到的是梁霄冷若冰霜的脸。我喉咙有些干，张姨今天怎么忘了叫我了？我7点到家，闹钟被你按掉了3次。张姨只做午饭，一般10点才过来。我垂下头，你钱没了。我睁大眼睛，你没说这也算钱？金主交代的每一件事都和金钱挂钩，这用我说吗？他西装革履，带着商场杀伐果决的戾气。我躺在床上，穿着小熊睡衣，披头散发。胜负已定。我想抱抱他，求他再给我一次机会，他避开我的手，离开了。我觉得不太对劲，拿起手机，果然看到几条信息赫然显示在主屏。佑，这是我这段时间做家教赚的钱，等我把银行卡偷出来，再把那10万转给你。这些债我们一起还，佑，别生我气了好吗？胸口像被针刺了一下，江胜啊，一切都晚了。我闭上眼，信息打了又删，删了又打，谢谢你，可是你实在不必承担我人生的痛苦。那天后，梁霄很少回来，回来后也不找我。我在秘书的计划表上做了修改，更符合我的作息习惯，趁他在家时给他看。他二话没说，在上面签了个字，表示同意。金钱是永动机，我开始疯狂备考模式。这几个月以来，我收到的转账加起来有400万左右。我又还清了几笔债，还给出院的妈妈租了新的房子。为了掩盖最大的谎言，我开始习惯性说谎，比如找到了薪资很高的工作，比如半工半读，比如江胜帮忙还。
债。一切风平浪静，直到梁霄的妈妈找上门来。没想到梁霄的妈妈是10年前火过一阵的女明星萧晴。我妈有段时间沉迷她演的电视剧，说她身上有股清纯劲。她现在看起来也就30多岁。她一来我就猜到接下来是什么剧情。求求了，咱也不贪心，只要够300万还完债，我立刻滚得远远的，和梁霄这辈子再也不见。我誓言都在心里备好了，没想到萧晴丝毫没提让我滚的事儿，反倒开始夸我。你是第一个她愿意带回家里住的女孩。她一直让我们不省心，桀骜不驯的，可偏偏就有人喜欢。上学的时候，身边就不缺女孩围着她转。她对你这么特殊，心里一定有你的位置。萧晴握住我的手，眼里竟有了泪光。男人哪有不花心的呢？慢慢调教调教就好了，你一看就是个懂事的姑娘。这什么情况？我傻眼了。他心里有我的位置，好荒诞的一句话。我已经很久见不到他了，只有每晚睡意模糊间听到的隔壁开门声。我们生活在一起，轨迹却像齿轮一样，那些空间错位配合得天衣无缝。直到有一天，我刷朋友圈，看到林浩发出来的2个人。夜晚临江的岛台边，程曦月依偎在梁霄怀里，两人的手紧紧握在一起。我果然是他们 play 的 NPC， 不过破镜重圆这个梗，我爱看。可是，大概再久远一些，我去附近的便利店买笔，在店对面的茶餐厅也看到过另一个打扮时髦的女士和梁潇相谈甚欢。林浩隐晦地告诉过我，别看他们跟了梁霄这么久，实际上他从没有真正信任过任何人。他习惯手握几张牌，然后平衡驾驭，没有用处的就弃了。创业是这样，感情里更是这样。梁妈妈说梁霄真心喜欢我，理由只是因为他把我带回家住。没想到啊，豪门贵妇里还能开出一朵纯白的花。不对，也不能怪他，毕竟我们之间有信息差，他可不知道我和梁霄是金钱买卖关系。送走萧晴后，梁霄罕见的白天回来了。进我的房间，一般他是会敲门的，除非不清醒。我果然闻到淡淡的酒气。我把张仪辞退了，梁霄从后面抱住我，对不起。我不知道他被萧晴收买了。我怔了一下，侧头亲了亲他，别担心，你妈妈没为难我。他骤然眸色一冷，怎么称呼的？她是老东西的情妇。我立刻道，对不起，我好蠢，哪有单纯的豪门小三，不过是习惯了走柔情路线。想把我拴在梁霄的身边，是因为我看起来比较累赘吗？哎，还有300万，干完这票我就走。本以为梁霄要留下，没想到他只干了些表面的事，最后亲了亲我的额头。下周考试好好发挥。考试还算顺利，只是出考场的时候我傻了。穿过熙熙攘攘的人群，我一眼看见左边那辆熟悉的卡宴，耳朵里却传来妈妈的呼喊。而我妈的旁边站着手捧花束的江胜。我调转脚步朝妈妈走过去时，注意到卡宴的门开了。江胜将花递给我，拥抱了我，在我耳边道，佑佑，祝贺你。谢谢，我们快回去吧。我哪敢回头看啊，跟着他们2人走。江胜叫的网约车过来了，和司机梁霄对视，我只感觉烈日沉沉，两眼发黑。车上，我妈还在感谢江胜，我在一旁硬着头皮附和。江胜语气疑惑，阿姨，我没帮什么忙，那些钱佑佑都还回来了。我妈也疑惑了，看向我，我故作镇定，江胜你别安慰我妈了，不管怎么样，真的谢谢你。江胜还想说话，被我暗地一个眼神刹止住。还好梁霄从头到尾沉默。沉默是蛰伏的猛兽，晚上回去后，他在岛台上倒酒。灯光照下来，他面目苍白，薄唇很红，有点像吸血鬼。没有用处的，就弃了。林浩的话响在耳侧，我后背出了冷汗。喝一杯，他递过来一杯酒。为了赔罪，我一饮而尽。第一次喝白酒，我的嗓子像被小刀划了一样痛。对不起，我不知道怎么跟我妈解释一笔笔巨款的来路。他又倒了一杯，为什么不能说？
我和江胜有什么区别？我喉咙泛起一丝苦。江胜。苏佑，他抬起我的下巴，将酒杯贴在我的唇上灌酒，平静地阐述，你就那么喜欢他？我喜欢江胜吗？从小到大，他像哥哥一样照顾我，开心了找他玩，不开心了朝他发脾气，不管怎样，他都耐心地接着我的所有情绪。我妈将这些都看在眼里，只有江胜是可以让她放心不怀疑的名字。梁霄的眼神阴沉的吓人，我被迫吞咽烈酒，被刺激得满脸泪水。我没放弃解释，抽噎道：阿霄，我妈知道这个重要吗？我们这种见不得人的关系，难道不是知道的人越少越好吗？他双眼泛红，像是听到了很荒谬的事。见不得人？是你见不得人，还是我见不得人？你以为光凭你的身体能值这么多钱吗？我僵住，他松开空酒杯，掉落地上粉碎。苏佑，你可以一直装傻，也可以喜欢别人，我梁霄也不是非你不可。滚吧！我离开这栋别墅时还差300万债。12，我又开始打工了。累得不行的时候，我会想到梁霄赶我走的那晚，那么理直气壮的样子，不知道的还以为他有多纯情呢。哼，男人总会表演深情。录取通知书很快下来，我报上了 S 大的计算机系。S 市距离这里要坐6小时的高铁，但 S 市的工资比这里高3倍。1个学期下来，我敢保证，我是 S 大最会省钱的人。我每月都还钱，还有高学历做担保，加上之前还过一部分，那些债主对我的态度缓和了一些。这一年是科技公司迅猛发展的一年，很多大大小小的公司如雨后春笋般露头。我隐隐感觉到我的写代码天赋就在上面下了很多功夫，终于在第2学期末拿到一个小创业公司的实习 offer。 这家公司是我精挑细选出来的，基本工资一般，但绩效奖金全凭本事。为此我辞掉了其他兼职。江胜坚持打钱给我，都被我拒绝了。佑佑，你拒绝我是心里有别人吗？可是梁家和程家已经联姻了。江胜的父母收到了请柬。我皱眉，他调查我。我不懂你在说什么。他苦涩一笑，梁霄找我打过一架。只有我知道你和他的关系，如果你介意，我会帮你保密。我松了口气，既然你知道这件事，就应该清楚我为什么拒绝你。江胜抓住我的手，他可以给，为什么我不可以？还是你嫌我给的太少？我满心疲惫，甩开他的袖子，快步离开。接下来1年，我过得很充实，午夜梦回，不再有人拿刀逼我还钱，而是换成了别墅里我住过的那个房间。体型修长的身影躺在床上，明明动作松弛，却又像蓄势待发的猎豹，下一秒就能将我扼喉致死。我在喘息中醒来，庆幸这都是梦。为什么总是做噩梦？我烦躁地抓抓头发。原来这些梦都是预兆，哪有平坦的还债路呢？13，我所在的公司叫科兴，麻雀虽小，五脏俱全，小而美的业务形式吸来了不少大公司吃不了的客流。有时候吃不了也可能是不能吃，可惜我司的风险排查显然不到位。接连几次客流跑单后，这群技术直男才反应过来，遇到了商业诈骗，投入的资金收不回来了，资金流断裂，不到3个月，老板就关了公司。我这个实习生能拿回所有工资，已经是极大的幸运。这一年，我大2结束，准备过完年再重新投简历。当然，没有工资，钱就还不上。回家过年期间，我还得打别的工。我回到之前打过工的一个5星级酒店，老板是我爸的朋友，之前受过我爸的帮助，才肯勉强给我开个后厨。打杂的口子。后厨的格局没什么变化，后门空地上的垃圾桶里，很久很久之前，装着一封撕碎的录取通知书。还有个醉汉调戏我，被我拿着菜刀追了几百米。想起往事，我有点想笑，嘴角陌生的弧度让我意识到，我已经很久没笑过了。后门的空地很大，再往远走是一片草坪，只是冬天有些凋敝。我看到2道熟悉的身影，其中一个转过身来，是林浩。他眼中掠过惊讶，
跟旁边的人说了什么。我已经认出来那个人，压抑住逃跑的冲动。等梁霄转过身，我这个社畜的下意识反应，终究是满脸笑容的，朝他们挥了挥手。他身形明显一顿，眼睛眯了眯，碾灭手里的烟，不知跟林浩说了句什么。林浩转身离开，而他朝我走了过来。我有些紧张，低头看了看身上的粉红格子小熊围裙，犹豫要不要脱掉。哦，我的手指刚刚择了沾满泥土的小葱，指甲缝里都是黑泥。苏佑，你又不是在相亲，想这些干嘛？难道他是你的梦中情人吗？不是，当然不是，我和他以前是见不得光的金主与情人关系，现在、以后永远都是陌生人。想清楚这些，我镇定地看向他的眼睛。14，为什么不回我的消息？梁总不是已经订婚了吗？发消息给我合适吗？他似乎觉得可笑，我和谁订婚了？装傻倒是挺像那么回事儿，我感到无趣，转头就走。他抓住我的手，看到上面的黄黑泥也视若不见。你是不是误会了？和程曦月订婚的是我弟弟。我正脱开他的手，那又怎么样？跟我没关系。苏佑，他黑眸沉沉，跟我回去。当初是你让我滚的。那有签合同吗？什么？他黑眸定定地看着我，3年的期限，当初是签过合同的。苏小姐旅行了1年，消失了2年，违背甲方意志，已经违约了。我目瞪口呆，我们是签过一个合同。我们这种见不得光的关系，就算是违约了，他真的会告我吗？我不确定他会不会这么疯，但可以确定的是，闹到法庭上，我和妈妈就完了。我重新跟梁霄回家了。好消息是，他给了我选项：15，一次结清300万，或者无限期延长这种关系，每月30万。长痛不如短痛。听到我的选择，他好像并不意外。灯光昏暗，领带一圈圈绕上我的手腕，我慢慢抬腿勾住他的腰。这一晚的疯狂超出了我的承受范围，他像一头失控的野兽，恐慌填充了我的身体，直到双目染上同样沉沦的欲望。不知过了多久，周遭终于沉寂，我嗅到烟草味，睁开眼。他将一张红色的纸放在打火机上方，点燃。我感到不对劲，起来后发现周遭是一片红海，满床的人民币冲击着我脆弱的视觉，颇为壮观。300万，你要不要点点？疯子将打火机扔在地上。真是别样的羞辱，我扯扯嘴角，不用，梁总已经满足了报复欲，明天麻烦把钱打我卡里。寂静了很久之后，滚字绕着烟圈狠狠吐到我脸上，呛得我止不住咳嗽，呛得我眼泪直流。此时是凌晨4点半，我拖着浑身要散开的骨架，打车回了自己的家。躺在温暖的小床上，我像是做了一个冗长的噩梦。还好这次是真的结束了。16，我家的债还清了。我常年被恐惧黑云笼罩，真到了不欠债的这一天，反倒很平静。我和妈妈准备年后搬到 S 市，没想到过年那天我爸苏锡国回来了。他离开的时候像逃荒一样，回来这天穿西装打领带，人模狗样的。我妈用杯子砸他，用手捶他，用脚踢他，让他滚得远远的。邻居都打开门缝看，我妈才让他进门。苏锡国跪下了，1.8米的汉子哭得上气不接下气。他说当年如果留下，他是死路一条，他去国外还有一线生机。他说他在国外遇到了一位投机天才，创业成功了，身价过亿，接妈妈和我去享福。苏锡国短短几年找准了风口，公司估值像吹了气的皮球，膨胀系数飙升。我妈虽然气他，可苏锡国舔着脸要跟他资产平分，他就没了话。事后他语重心长地跟我说，姑娘，你爸虽然不是个东西，但你还得认，他死后钱都是留给你的。我爸回来的消息传开，我家东山再起了。第2天去打工的时候，大老板亲自把我从厨房请出来，说我以后再也不用待在这里了。我问，那我的工资怎么算？大老板一副不足挂齿的样子，我和你爸比亲兄弟还亲，你随便开价，这点钱就当是叔叔给你的零花钱。
则大年初一，江胜的父母上门了，看到仪表堂堂的江胜，我妈很高兴。茶余饭后，江胜妈妈提出订婚的意思。我妈虽然对江家父母无感，但很满意江胜。我爸现在对他言听计从。江胜帮我一起还债的谎言像一个回旋镖，终于砸到了我自己身上。我无法阻止订婚日的敲定。没想到订婚的前晚，我收到一封匿名邮件，里面是我和梁霄的大尺度亲密照。打电话质问梁霄，这厮竟然又开始威胁我。回到他身边，我是个物件吗？召之即来，挥之即去。拍片威胁的事都能做出来，他还是那么无耻。没想到这通电话只是个开始。17，传闻中那个在国外帮我爸指点迷津的贵人回来了，苏西国要请他吃饭，我们一家都去了。是的，就像你们猜的那样，那个贵人就是梁霄。他站在那里，风清古俊，目若朗星，见我进来，叫我佑佑。我肉眼可见地慌了。我妈，你们认识？我摇头又点头，工作的时候认识的，但不太熟。这顿饭吃得我如坐针毡，借口上卫生间的时候，我把他堵住。梁霄，你一定要这么逼我吗？他目光无辜，我可什么都没说。你到底想干什么？他靠在墙壁上，眼神藏在昏暗的灯光后。取消订婚。我妈很喜欢他，你爸还喜欢我呢。他叹口气，像是很累很累，双目通红。佑佑，你去解释清楚，我喜欢你，我心甘情愿帮你还债，我们之前没有交易。他拿出合同，叠在一起撕碎，冲进了马桶里。林浩那个王八蛋，是不是跟你说过我的坏话？那他有没有告诉过你我家里的事儿？听我讲完，如果你还是要离开，我不会再纠缠。18，梁霄番外。出生在梁家，对我的人生而言，不知道是好还是坏。我的父亲梁越赶上了时代的风口，用精力最充沛的20年创造了梁氏集团。可他的浪漫主义细胞让他打下的江山守不住。他出轨了当红女星萧晴，当时我的母亲患上重症。母亲走后，萧晴生了个儿子，父亲小心翼翼地询问我，想不想去国外读书？留下来也没什么意思，我答应了。条件是父亲绝对不能再婚。一切本来平安无事，直到几年后，林浩从国内传来消息，梁越要娶萧晴。兄弟，你弟弟都上大学了，再不回来家都要被人偷了。其实我一直关注着家里的动向，这些年梁越沉迷在带着娇妻四处旅游的享乐中，梁氏旗下多个品牌都被新产业冲击得岌岌可危。我用最短的时间达到毕业标准，火速回家了。回国后，我在梁氏根基很浅，最先向我抛橄榄枝的是程氏集团。程氏千金喜欢我，谈恋爱而已，我答应了。力挽狂澜，像心脏在烈日下烧灼，那是最难熬的一个夏天。深夜避开推杯换盏的熏臭出去透气，我看到一个小姑娘边哭边撕通知书。那个场景很多年后都徘徊在我的脑海，她的悲伤与我无数个午夜梦回的钝痛那么相合。同为天涯沦落人，自诩人情淡漠的我竟对一个陌生人产生一种名为心疼的古怪情绪。我想安慰他，却忽视了自己从不会表达关心的缺陷。我吹了几声口哨，他果然看了过来。没想好说辞，我又吹了一声，他身体一震，果然不哭了。我朝他走去，小姑娘，哥哥跟你说几句话。他却扭头飞奔进厨房。再出来时，手里拿着把菜刀，脸上杀气腾腾，兼视死如归。他举着菜刀，我不跑就是傻子。可这小妮子居然追着我不放了。尽管很久没有长跑了，但我最终还是甩掉了他。肺都要跑出来了，我告诫自己不要滥失同情心。但我很快后悔了。从主厨那里问出他的身份，我很快就找到了人。那时我还不懂爱情的威力，只想跟他越贴越近。程希月很快感觉到我敷衍的态度，就找新男友刺激我。蠢到家了，鱼上钩是因为有饵，他之于我并没有吸引力。我以被戴了绿帽子为借口，让苏佑的女友身份在我的圈子里公开。
可程希月并没有放手，还趁苏佑下楼时突然搂住我，故意让他看见。我着急地跟苏佑解释，他的反应显然是没放在心上。看来我也不是他的饵，真是一报还一报。很快我就知道了江胜的存在，一个从小陪伴他的竹马哥哥。可惜这人被父母管教过甚，眼里都是清澈的愚蠢，妄想靠做家教帮他还钱。呵，天真愚蠢又如何，他还是喜欢啊。程氏开始在背地里有很多小动作，集团内部根基不稳，外部有冒出细小的尖刺，我烦不胜烦。我约程希月在江岸相见，他说只要和他订婚，程氏就是我的后盾。看来他对他爸那条老狐狸的狠辣一点儿也不了解。我假装答应了。趁着他跟他爸闹别扭的时刻，我之前联系好的记者阮如报道了程氏的工程纰漏。程氏和我彻底决裂，而我那上大学的弟弟开始追求程希月。斗争陷入白热化，每一步都会定集团的生死，但我还是抽空去接考试结束的他。也就是这天，我终于看清了，在他心里，我有多见不得人，我们的关系有多么可耻。我为他做的事，都成了另一个人的功劳。我怕逼急了他，不忍拆穿。那段时间，公司资金前所未有的紧张，我甚至拿不出300万流动资金。既然他不喜欢，不如借题发挥，先放他离开，给我们彼此一些空间。为什么不能说？我和江胜有什么区别？你就那么喜欢他？你可以一直装傻，也可以喜欢别人，我梁萧也不是非你不可。心里话脱口而出，不惜以伤他为代价，谁能知道我的心在滴血。他离开之后，我在国外找路子，正好遇到了苏西国。在剑桥的时候，我凭借商业嗅觉帮了他一把，现在他的公司有了不错的起势。苏西国帮我联系了一位古法蛋糕师，建议我从特色甜品的角度开出一条连锁的路子。于是挽救梁氏的切入点就定在了这里。2年的时间，我迅速拿下了梁氏的大部分股份，萧晴嫁进梁家也改变不了继承人的选择。此时的300万已经不在话下了。我还没抽出时间找他，没想到他自己送上门了。他冷淡得让人发指，我不得不用合同威胁他。还是威胁管用，他又一次妥协了。那一夜我食骨未碎，我求他留下，可他眼里的冷淡让我一次又一次发疯。看着他在身下失控求饶，我全身的细胞都在沸腾叫嚣。梁总已经满足了报复欲，明天麻烦把钱打我卡里。报复欲？呵，宛如一瓢冷水将我浇醒，我第2次让他滚了。我打算和递橄榄枝的女士约会，却在知道苏佑订婚的消息后取消所有计划。理性思考的结论根本阻止不了我的行动。我向苏西国透露出回来的消息，他兴高采烈要请我吃饭。我如愿见到了他。我向他坦白一切，并把合同撕了。他终于答应跟我合作，取消和江胜的订婚。他向父母说清了这些年真正和他在一起的人。这一次，我终于有了名分，成了他口中的前男友。但也到此为止了。苏西国带妻子出国，苏佑回 S 市读书找工作。这次我紧跟着他去了。回首过往，这条路我走得好曲折，难道是因为我不会爱一个人吗？我死也不会承认是我们没有缘分。幸好余生还长，我愿意慢慢学这件事。佑佑，再等等我好吗？